先放高能。原来每个发音和音频有关系的。首先，医生先来了解一下自身情况，然后再看耳朵干净吗？猜猜看他们在看什么呢？原来在看鼓膜，这就是鼓膜。然后让我们了解一下耳朵的构造，以及讲解声音是怎么传递的。这个很像外星人的线，就是用来 check 听力的，会听不同的音频。如果听到就按一下按钮，幕后就是医生在操纵了。这个是第二个 test， 原来是为了确定听力下降的原因。如果不放耳朵内就听不到声音的话，就代表受损的是耳蜗。目前我爸会比较难听清楚高音频，这个图就清楚知道线以上的声音会比较难听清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佩戴助听器哟，会根据不同的需求去搭配适合的助听器。目前市面上有这3款可以参考。实不相瞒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多助听器。很贴心的还有饮水器，带着小孩子的话也很方便，包 Pampers 就是这里了。如果有面临听力问题的话，可以过来检查一下哦。